您痛哪一个点？就这点，你一摸这儿有一条筋，我只要是啊，没关系，啊，痛这里是吗？啊，就这儿。这里是吗？就这儿有一条筋，只要我一跪就疼。好，这里吗？好长时间了，对。好，这里。嗯。好，那我说屁股管理到哪里呢？来，您腿伸上来好了，您这样坐着啊，伸。这么着行。好，它管你的臀部一路管哈。这里大腿还有膝盖后面前面它都是它管的，那除了这个小腿肚不是，那小腿的侧面前沿这里也是它管的，还有这里足跟腱也是它管的，还有脚踝扭伤竟然也是它管的，而且它管理到哪里？管理到这一圈，也就是我这样一圈下来到这里都是屁股管的，这样懂我意思吗？这一圈包括这一圈哦。所以你当你脚踝说这里痛，这一点痛要揉哪里？屁股啊，也是在屁股。所以你看这个开关竟然管理到腹股沟痛，还有大腿痛，还有一路这样下来到这里。那这个如果从经络学，你们想可能吗？一条筋管这么多，经络学不可能，因为三阴三阳哦，它一条就全部包括，而且还蛮长的，整个下来它全部都管到。哦，这个，所以我说研究屁股真的是，我越想哦，屁股真的是万病之源，很难看穿它那么厉害，而且最后里面还暗藏一个开关，我又中计了，六年竟然没发现。哦，所以确实是一个大开关。那你现在这一个点，好，您摸这点就对了，就这儿就疼。其实我不用摸啦。因为哦，只要不是髌骨痛，来，这您坐正中央，让大家看髌骨，哎，来，因为这里叫做髌骨，对不对？这里这个如果是这个骨头痛，只有这一个患者跟你明确的讲这个痛，那你才要按这两条。所以这里痛的患者非常少，所以我们把这个点当作参考点，不叫原始点，因为两条才管理一个点。那很显然跟原始点的意义不一样，原始点就是一个开关管理很多疾病，跟我们在治疗疾病的观念也不一样。以往我们是一个手腕痛，你去外面扎针会扎很多针，就是很多针管理一个病，我们现在已经刚好相反，是一个一处管理很多病，而且甚至是立体的，它不是被十二条经络绑住的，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已经不要再，所以我一直觉得研究这个尽量不要用经络学来涵盖，你用经络学它常常是已经超出经络学的范围，一条管理整个立体型的，而且是这样整条下来完全这样贯穿的，哦，那所以臀部我是觉得它的管这个绝对是一个最大的开关，在四肢里面算是最大的。好，那我们现在你这样痛多久了？我这个疼是它只要是一碰它就疼，一碰现在碰也在疼。好，对，只要碰您碰这个是不是24小时？不是，我最怕的就是他一直去碰它。嗯，你懂我意思吗？一直碰，那碰久了会变怎么样？组织受损，也就是他如果不断的每天还在按哦，那我就惨了。为什么？有些像指头痛。孩子啊，来一个礼拜还在肿，我就都知道答案了。我说你是不是推他？他说对啊，我就用药一直擦，他不知道怎么越来越大，哦，那就是揉到组织受损了。那这时候你按揉这里有没有效？有效，但那个肿不会立即消，而且还会感觉痛痛。就是有些人已经把自己的组织
柔道受损了，好、哦，所以哪里痛哪里就不能按，好趴着，好，那我们揉臀部哈、哦，手法会教到，就是原则上就是站到对侧来，那一般揉法这个三分之一处，那它的是呈 V 字形，所以我们揉法是沿着 V 字形下来。这一点疼吗？我怎么觉得那么疼啊？这里那他老觉得这么疼，这个就是他原来受伤的地方，这个才是反射痛，这样大家懂吗？所以我其实还没出力，我还真的疼，因为我身上还没有靠过去，这一招才厉害，所以这个力量就大，我刚刚还没有实力，他就怎么那么疼啊？所以我只好就放过他一马，我就轻轻推吧。所以我很轻哦，我这个身上都没有靠哦，所以他的反应跟我用力的比例不成比例啊，这样就很疼了是吧？真的、哦，我还没有游进去耶，哇，那真的连表层都痛，这个也痛吗？对，是哦，哦，那这个只有用手的力量，还没有用泰山压顶这一招，嗯，这里呢？这里就不疼了哈，啊，你看哦，整条屁股揉下来，真正影响他膝盖的就上面这两个点，下面这一段没有痛点，所以我们处理他的膝盖已经有答案，就是这一段就好了，不用全部揉，这样简单吧？好、哦，所以越来越答案越清楚。好，那我们就揉前面就好，那你忍一下吧。哦，手不要来哈。哦这一点也疼吗？对不对？疼死了！我其实还没有用很大力，但是还是要稍微深一点。这里就不疼了嘛？啊、哦，不疼了哈，很确定。好，那就是这两点，我再重复揉一次。好，这样就好了。哎哎，趴着，你怎么样？疼了，想回家了。现在来再来就是享受啊！你这样没有享受就回去会后悔的、啊。这样舒服吗？哦。啊、哦，是啊，所以不要急着回家。这个舒缓一定要做，因为刚刚揉到深层的筋，它肌肉会痛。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舒缓它表层肌肉的痛，这样可以吗？放松，放松，好、哦，尽量放松。好，您再看看您那个。感觉怎么样？好多了，好多了哈、嗯，是。这儿是有一个筋，它我觉得我原来以为它长错了呢。长错了，应该是想错了。那代表的这个它的痛点只有一小段，那它这么长都还在痛，就是一直它以为痛的就是要处理。那这个显然不是，我们现在也知道屁股刚好只有一点点而已啊，反射痛那就解决。这我可以做一个患者给大家看，有没有人现在屁股哎膝盖痛的，膝盖正在痛的，有没有人？你正在膝盖痛是吧？好，那您出来。我帮你处理，让大家了解一下。哦，骨质增生，好。糖尿病三高。好，没关系，你来。您有去照了，对不对？他说你骨质增生，膝盖骨质，所以他证实了一点，也就是哪里痛，他就照哪里，对不对？他在那里说出他的病因。好，那你说现在痛哪里？这里正在痛，是吧？只有这里痛多久了？两年了。两年了，好，那我们现在来帮他处理看看，因为我说的，如果这里痛，这里就是什么？
影子，对不对？就是果，就是影子，是不是要处理的地方？不是。同样，如果我现在揉他的屁股，他膝盖不痛了，哦，那表示他造出来的地方是在哪里造的？是在影子上造的，对不对？影子造出来的有没有答案？我问各位，绝对没有答案，因为这里没有答案，答案是在这里啊。如果我把它揉好了，这样你们懂我意思吗？那我们的医学一定是在哪里痛就照哪里，那照出来影子里面还是影子啊，影子里面没有答案，那就代表我刚刚讲的 X 光片很多断层扫描是照在影子上，是没有答案的，也就是我们所做的一切很可能是怎么样，白忙一场，甚至花了很多钱，花了很多时间，是一种无意义的行为。我们来看看吧，我们来做给大家看。他已经两年了嘛，你那个痛是24小时还是有时候痛有时候不痛？有时候厉害有时候轻。他说有时候厉害有时候轻，那表示我揉下去他一定可以改善。我问完这一句话我已经知道答案了。好， pass 吧。原来骂现在不骂了。好好，那你都吃西药是吗？还是爱吃西药也手术也贴膏药，也打点滴。他也吃西药，也贴膏药，也打点滴，什么都来。反正现在有的医疗资源他都用。那但是这几种下来，中药也吃，打点滴，贴膏药也做，但证实了一件事：两年来他的病还是不会好。所以这样的医学有没有问题？你们再想想看。好，如果我揉好了，那我这个答案就再清楚不过。好， pass 吧。现在是哪一腿在痛？这一腿。好，那这一腿我就揉这一个屁股。好，揉了会很痛哦。这里痛吗？酸疼。哦，酸疼。好，好。那你稍微等一下，好，放松。啊，这里疼不疼？我再问你，这里呢？跟刚刚呢？酸疼。好，啊，这里呢？这里就不疼了。好，那真正疼的不是整条都在疼，它这个是小 case 啊。对，这个它只有一小段而已。那这里疼的，我只要把它揉开，它的膝盖就可以改善。好，我现在揉给大家看。放松点，好吧，放松点，放松点，放松点，还行吗？可以，我马上就离开位置了。好，我这样已经揉好了，这样快不快？时间不用很久，我帮他舒缓。这样就好，这样我现在帮他舒缓，哎。这样舒服吧。好，你下来吧。我说要答案很简单，两分钟内就绝对可以，因为揉一个屁股才要多少，一条线而已，几下大概就知道。你感觉看看，膝盖。多会儿好了。是啊。好，那我们这样用病人来解说会更快。他照出来是骨质增生嘛？西医说的吧，就因为照一定要给一个病名嘛，因为收了人家钱不给病名也不行。好，那给了这个病名，它真的是因增生而产生痛的吗？如果是，你们说照出来的骨质增生是吧？所以现在照的已经很再明确不过了，照的答案也是什么影子。不是要处理的地方，所以你们现在照的很多都不是要处理的地方，那你们就知道你们花钱是花在哪里。好，谢谢，谢谢你。好，请问您哪里不舒服？我这里脚的啊，脚脚。脚臀部的侧面是吗？啊，侧面。屁股的侧面这里痛。啊，对对。好，现在正在痛是吗？这里是一点点痛，对。这里一点点痛。嗯，好。啊，还有哪里痛吗？还有这个，膝盖也在痛。啊，膝盖稍微痛的。
膝盖也现在有一点点，一点点，哦，一点点，好，最主要是这里，对，就这里啊，好，现在感觉不错，嗯，那这里多久了？哇，十多年了。那个我之前我下楼梯的时候就摔倒，哦，摔倒，好，嗯，那这个他这里痛，我们前面才刚讲过，这里要推揉哪里？荐椎，对，对，这个不是揉臀部了，哦，这个就是荐椎出问题，哦，可能他说摔伤嘛，哈，啊，摔伤，摔伤，那很可能就是整个屁股跌落到地上，对，对不对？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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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那所以他一定是撞到荐椎的部位。好，那我们现在来帮你做，可以吗？好，好，好的，啊，谢谢。那你膝盖也有一点点痛，啊，是吗？一点点，对，不是很痛，不是很痛。好，啊，那我们顺便处理。那他膝盖的问题就是属臀部了，嗯，啊，这个大家就清楚。好，嗯，那可以，好，好，好。这患者他是这一边痛，那这一边旁边痛，我们就这样画过来，对过来，刚好就是在荐椎。所以荐椎的处理方法，我们上次已经讲过，就是从这尾椎哈，然后一根指头上来，旁边这两个哈，两侧都要找找看。那我现在来找另外一边看看，这里疼吗？不疼，不疼。这里不疼，这里呢？不疼，不疼。好，这里也还好嘛，哈，嗯，这里都没问题。好，那我们再来找另外一侧。这里疼吗？一点点啊，哦，疼。这里就疼了啊，嗯，比刚刚那里疼了哈。嗯，好，这里也疼嘛？疼啊，疼。嗯，啊，这里疼吗？疼。嗯，这样力量会不会太大？不会，不会。好，啊，这里疼吗？不疼。这里不疼。嗯，那表示这一侧这三个点都会疼，这一边都不疼，对不对？对，你的感觉哈，嗯，对。那你是在这一边嘛？哈，嗯，他是在同侧，嗯，好，那我们就处理同侧就好。疼，这里疼了哈，嗯。好，这样我们都已经揉过哈，来回两三次，这样就可以。我们再帮他舒缓一下。嗯。好，啊，您的膝盖哪一边比较疼？这，啊，这一边，啊，这边。好，那我过去哈，嗯，我再帮你推一下。好，您看看哈，这样疼不疼？啊，疼，这里疼哈，啊，这里疼不疼？一点点，嗯，稍微疼，这里稍微疼，嗯，那接下来呢？这里不疼，不疼，这里就不疼了，嗯，所以它的痛点是在上面，所以我们屁股这一条下来，我约略有四个点，那一般大部分都是上面这一两点比较痛。嗯，这样可以接受吗？这样力量？嗯，可以，可以，好，疼。你膝盖痛多久了？膝盖痛五六年了，五六年了哈，嗯。好，那我再帮你舒缓一下，嗯，啊。这样力量可以哈，嗯，可以，还可以。好，我们现在已经做完，但是我再跟大家介绍一下脚踝的问题。
我们刚刚说屁股管理到哪里呢？就是从这脚踝到脚跟腱，对不对？这一圈以上的都是屁股管的，这样大家看清楚了哈。您再慢慢上来哈。好，好，好。啊，您那个现在处理完这里旁边有感觉怎么样？舒服很多了，舒服很多了，舒服很多。啊，那个膝盖呢？你动动看。好像不疼，好像不疼，好好，好像不疼，嗯，是是是，是，真的是，所以都是屁股引起的，对对对，好，真奇妙，好，嗯，好，谢谢，好，谢谢，谢谢，好，好。有没有人现在膝盖正在痛？好，我看你好像有备而来，哈哈。痛哪里？痛这一块。痛这一块。对，前两天在这块痛，现在到这块痛。啊，这一块哈。嗯。他的髌骨在这里，膝盖骨在这里，一般是这样哈。这个髌骨如果是髌骨痛，哦，这一块骨头痛，他很明确的跟你讲这块骨头。你可以揉这两侧，其实这两侧也不只对髌骨有效了，但是我还是把它当作小开关，哦，就是它其实对周围多少会帮助，但我把它归类到说只有髌骨痛，最确切的就是髌骨痛，你揉这两条一定会好，这个在我们小册子有，哦，就把它不到，那我不称它为原始点。为什么不称原始点？原始点有一个特色，就是原始点一定管大区域的，一个位置可以管很多疾病，就像臀部原始点，哇，它一管就管到下面来，这才可以称为原始点。所以原始点就是等于什么大开关，甚至到快总开关这样一开，哇，就所有的灯都开了，它有这样的特色。那膝盖这里哈，哦，痛的人比较少，一般都是外围痛。如果他指的说我这里痛，哦，那也包括这里啊，但是已经超过了，只要超过的都一定是臀部开关有问题。这样大家了解我的意思了哈，哦。那如果内侧或外侧，我们不管它。其实，在研究的过程中，为了膝盖，我找好多年。就我以前自己也是中医嘛，哈，我就在想内侧痛跟外侧痛，我一开始就有分别心。我想处理一定不会一样，因为内侧的是阴经，外侧的是阳经，因为针灸就是这么样来的，哈。那所以我常常会在这里找，这里附近还有甚至臀部哈，他有时候是搞来搞去，自己也搞迷糊了。所以我做了很多统计，光膝盖我就做了很多统计，最后才知道确切答案。原来啊，只要这个髌骨以外的，不管是内侧、外侧、下沿痛、上沿痛，通通归属臀部。哇，那臀部真的管得够多，他脚也是立体的。包括大腿，那这个几乎整个包括到后面膝盖的后面，我们叫膝腘痛哈，这里也是。那到侧面来，我说小腿侧面、前面侧面，这个都属臀部，只有后面这里是属那个胸椎。那接下来到脚踝都是他管，好，就是这种意思。所以他现在膝盖痛，哦，他说痛这里，不管内侧外侧。这个小腿这个比较胀，这里也会胀。对，这一块很胀。然后呢，前一下呢就是这个腿打不了弯，就是在这个地方就是还不过来。是，嗯，好，那你有一个问题，你说你小腿，你是后面还是这里？是这里后面。后面这里啊？对。明显感觉是这个小腿肚子，小腿肚，哇，小腿肚比较胀，这个就不一样了。这个大家有听到哈，哦？那它这个有两个开关哦，有两个开关。好，那我
如果这样哈，我先帮你推胸椎看看，因为臀部你被推过，我们来测试这一个，因为小腿胀哈还比较少人有。好，我先帮他做一下，因为小腿肚哈，我说很多运动员有，但是就是一直找不到。我说百分百在胸椎一定有痛点，如果他很明确的话，来您趴着。好的。好，那我们在这里找找看哈，这里疼吗？不疼。这里呢？这里呢？啊，你这里疼吗？这里也不疼。但是觉得很胀。这里呢？这里不疼啊，这里呢？他们会胀。这里很胀。嗯。是吗？对。好。这里哈，啊，这里呢？不疼。好，你就是这一点疼。好。啊，这一点呢？这个没有。这里就没有了，对不对？对。好，那你就是这一点，对不对？是的。好，那么他的腿胀就是在这里上胸椎这一段，对不对？那他的痛点在这里，就只有一，所以他的腿胀还不是很严重，就是这里。我先处理他的小腿肚，这里很胀哈。对。这样承受得了吗？还可以。还可以。好，那下面这一点痛吗？不会哈。不会。好，就是这一点嘛。好，你先下来让大家看一下哈，穿鞋子你看看，完全没有了，小腿肚完全没有了，没有了，确定哈？确定，没有了，一点没有了。好，小腿肚一定是在胸椎，你没有处理，它会一直留着。好啊，那如臀部即使会稍微改善，因为我说臀部是小开关，因为。这些我都找过，他就是一直做比较，所以我才会说，只要小腿肚有，你在上胸椎一定可以找到。好，那现在这个膝盖还会痛吗？膝盖好。啊，你看看，还会，因为我没有揉臀部。对啊，好，我就是一步一步做给大家看。你趴着，你是左哪一脚？是这个。好，那趴着，我再帮你做一下。那我们就直接做我们要的开关就好。放松，这里会不会痛？这一点痛吗？啊？这个会哈？对，有一点。啊，这一点比较痛吗？我会紧张。你会紧张啊？啊，这一点呢？痛。这一点痛。对，这个痛。啊，这里呢？哦，所以这一点最痛是吗？哦，啊，上面还好，对不对？对，上面好。哦，那这就是这一点，那他的臀部就是这一点。好，这样就可以了。好，我帮你再舒缓一下。这样可以，你起来看看你那个脚，然后蹲蹲看，没关系。感觉完全很轻松。是。没有想撑的，每回蹲下的时候，我会自己要有一个撑力才能起来，现在完全没有了。啊，谢谢，谢谢，谢谢，好。膝盖痛有没有人？你是吧？好，那出来吧。我一个，因为膝盖痛很多人有。您膝盖痛哪里？我是这个右腿，四个月了，24小时不间断疼，到夜间了不能翻身，不能动。是哦，24小时的。对。哇，
我怎么那么厉害？今天这种是来者怎么样？不善啊，善者不来，只有一到二十四小时就要心里有数。这个是医学也很难处理的，你们一定要确定，这个去哪里都一样，二十四小时。那只是西医没有这样分，他们会吃尽苦头。我一听完我就知道，哦，这个是难题了。你是每分每秒都在痛吗？对，到晚上就更厉害，黑夜睡觉的时候想蜷腿或者翻身的时候，都得用这个脚把这个膝盖。那这个是怎么痛吧？起来，就是在这个部位或者这里还有呢。我现在里边带着呼吸了，好，要不然走路都不行。啊，还有哪里？整个这一部分。整个这一部分。后头是这个。那你说二十四小时等于你现在也在痛？对。那到晚上更痛？对，到晚上翻身我都不能翻，就得拉这个脚，这样平躺呢，这脚把它勾起来。啊。行。那你来，您请坐。那。好好谈这个也就不急着做了你是怎么发病的？我倒很想知道。四个月，我那个是有一次在运动的时候，运动过量，完了以后回家冲澡的时候受凉啊，受风寒。好，你是这样讲。那你现在经过什么治疗过？没有。那这个哈，二十四小时的，我认为应该怎么处理？一般会到二十四小时，温敷时间一定要长。好，那温敷可能在臀部也要温敷，局部也可以温敷。哦，这样大家了解吧。那但是他在谈话中还透露一个讯息，到晚上会更痛，更可以确定他是怎么样寒。虽然他的二十四小时都在疼，尤其到晚上更疼。但这样也提示一个问题，就是他的痛虽然是二十四小时，但有程度性的不同。他不是一直激烈的痛，他还是有白天可能比较缓缓的痛，哦，一直持续，不好处理。但是这已经透露既有程度，那表示这个病还是有可为的，只是可能时间要怎么样久一点，一到二十四小时就是要有一段处理的时间。那再来，它温灸的时间要怎么样？长，绝对要长哦。也就是你温敷的时间不能像一般人温敷个三五个小时，那很显然的是怎么样不够的，一定要温敷要什么十个小时以上。我认为如果已经到二十四小时，就是用一种高规格的处理方式。高规格就是温敷的时间就是尽量拉长，甚至到十几个小时都有可能，尽量让这个什么样整个循环怎样变好，那它整个源源不断下来，那整个筋就会怎么样进一步松掉，这才是根本之道。那这样要一段时间，一定要一段时间，不可能一揉。那揉有时候因为它还有程度的差别，揉完有些还是会感觉稍微松了，就像刚刚你这样，麻虽然麻木还是在，但是就会比较感觉稍微松一点，哦，那还是会有一点程度的差别。那是可以做，但是就是要有一种心态，就是可能不是在短期间就能做好，哦，那这个就是大家来努力，哦啊，方向大概就知道了，哦，膝盖，哦，我还是讲一下，哦，膝盖有些髌骨痛，哦，如果痛这个骨头，我们是揉这两条，哦啊，它不是痛这里，你是痛这里是吧？对，它这个骨缝，它是骨缝，也就是髌骨的下沿，所以这个还是属于臀部管，跟这个也没有关系。不过哈，哦，有时候真的遇到二十四小时，我也会尝试把怎么样，所有的筋都揉松了，包括这个，这里会不会疼？没关系，这个还好吧？嗯，哦，这个还好，应该不是，这里都没有关系，因为它是痛这里，还有后面，对对，后痛，所以这个已经确定它是属于臀部的引起的。好，那我们开始来做吧。二十四小时的患者不多，哈，哦。你想想看，一个人二十四小时随时随地都在痛，你们知道这样日子好过吗？不好过，非常不好过。如果我说修行人二十四小时每分每秒都在念佛，他可以念到西方去耶，很快就修成正果了。那你看病人呢？哦，这二十四小时这样熬很难熬，所以你看，哦，有时候这个就是
医学的极限，我认为处理二十四小时几乎就是极限。嘿，你哪一腿？右腿是吧？好，哎，你不错啊，还知道穿这种裤子。好，那这样，这里疼吗？不疼啊，啊。这里呢？很挫折感，你导师找不到痛点，那这个就，哦，这个好还好，这一点疼了啊，哦还好哦。我说如果真的都不疼了，那这就没得玩了。这里疼哈、哦，哦那好，啊这里呢，哦，哎他的痛点竟然是在什么下面这一段，哦上面还比较不疼。好，那找到了就。这一点也疼哈、哦。对，这一点，哎呀，好。这里疼吗？对，有时候我们明明知道它二十四小时，但是哈、哦，我每个念头都想怎么样？希望奇迹出现。所以，当你的念头这样，有时候做出来的效果会不一样哦。所以我希望有奇迹啊。哦就多揉几下吧。这里上面反而不疼是吧？你看，很明显，它痛的就是痛，不痛怎么揉也不痛。如果有痛点，我相信就有改善的机会。如果揉起来都没有痛点，就是组织受损了，你就不用玩了，你懂我意思吧？揉了都找不到痛点，那就不用玩。那还有，所以我认为它是可以处理的。好，来，您起来看看。啊，好多了。好多了哈。又敢全腿了。是吧？有哈。哦。所以不要听到二十四小时就把自己吓死了。但是在上的时候还需要搬腿，因为我现在都可以抬。是哦。对对。这个不好处理，二十四小时。但是，我来回揉好几下，我是请全力，你看，哇，快破皮了，刚刚很痛，我也很痛，就揉下去了，拼了。那这个要揉深啊，我就是说，那来回我差不多揉三次嘛，啊，因为它的痛哈、哦，那个程度不一样。晚上比较痛，白天比较不痛，那表示它还是有程度的分别，那就是代表它有怎么样可以调回来那种感觉，感觉很比较松了哈。对对对，我现在就五感全了。哦，是啊。对。哦，那能提到这个啊？刚才我脱鞋上的时候还行。哦。腿上的。哦，那它是可以好，可以完全好，我确定。好，好。好，不会不会不会，不会不会不会，好，所以你们这样来判定，这个在医学上是最难处理的，二十四小时的。但你看，它虽然有程度，那我们只要拼，有时候医学哈还是不能完全就是照原则，还是我认为还有很多奇迹，好，就是你揉了再说吧。那二十四小时这样的案例，
揉完会那么轻松的比较少，哦，有时候就是改善一点点的比较多，哦，那也有完全没有改善的，哦，所以我对24小时我是采取最高的标准去把它界定，所以我说我24小时揉不出来，哦，我说我一开始我就是说24小时还有组织受损这个我揉不出来，其他都可以，啊，事实上24小时我治过很多个，哦，包括黑脚阿嬷嘛，皮肤痒的那个都是24小时，但是因为也有失败的，你只要有几个失败你就不能说你有这种能力，所以我说我要说有这种能力一定要做到怎么样百分百不会有 lose 掉一个，那才能够公布，我是才高标，所以很多人在看我批判西医的时候他以为我就是在破坏，不是，我是因为做出来了那再提供一个，然后再来对照医学为什么还会有那么多失败的案例，那这个就是一个对照，我只是提出这样不同的看法。他说刚好来这里玩，然后就从听了我一个小时，他刚好寻求医无门呐，啊，哦，那刚好不知道下一步怎么办，所以冲进来问。啊，你来说你这个病是前，那我是在去年三月，我是打高尔夫球，可打有一段时间，他突然间脚就痛，我跑到仁爱医院去，用核磁共振照，他照医生说要开刀。完了，谁糊涂他？他是好意思啊，身体管不管他？那我是第一次发生，那我年纪也差不多60多岁，啊，那就要开我怕，他说穿了这个，他就马上要进，我马上要给我开，要经过两三天安排，要差不多要开，我就不要开，我给他求他不要开，因为他给我吃内固醇，那就不痛，可不痛脚没有力量，那我就不敢开，不敢开，他叫我来好好休息。那我到去年的7、8、9月忘记了就好好了，对不对？差不多几个月，差不多6个月到7个月、8个月忘记了，有没有是3到6个月？差不多。要提醒大家忍着过就是这么一回事，这个就是半年以上啊，哦，就好了，好怎么好我也不知道，那就已经帮他们跳到去打球啊，这个月初10月、9月还有20天前我突然间脚麻跟上次不一样啊，脚就哪里躺在床上是不会怎么样，坐着还好，一下床就刚刚整个脚血气不通，可是已经困扰我很久了，困扰我20多天了，我西医也找我15号要安排长庚的那个核磁共振，所以西医也找，西医说是脊椎4、5节，我核磁共振照4、5节就拖着啊，他说再找一次，那中医针灸，那中医针灸吃中药，西医吃止痛药，肌肉消炎的，我已经差不多吃20多天了。既然来了哈，他也有什么贡献哈，我稍微帮他处理一下。现在麻这里是吧？好。我一枪就中药台了，一下去我就知道这里一定很痛，很痛，对不对？好，忍一下哈，我轻一点，这样可以承受吗？好，好，我要配合他，要不然他不给我揉。揉痛了，等一下站起来抗议。我先轻哈，这里也痛啊，痛，好，这就是他的问题所在。所以跟这里跟腰椎有没有关系？没有，我去帮你梳吧，不能让患者痛太久哈，这是我的原则。下来看，看看那个腿还麻烦。嗯，这个好很多，这是真的，是的，因为我是有留意的，真的。可是很痛，能够找到一个这一个结果，包括那很好的院长都找过了，因为我打高尔夫球的很好的医生找，没有找到这样子。就是来接受什么治疗？我说我本来冒进去找医师的，我就冲嘛，因为我这机会我不能放过啊，不能放过就没有机会了。啊，哪个医生我们就不要谈了啊。哦，中医西医看的太多，因为我认识很多朋友，医生的朋友。各说各话，人家是其实有针就针扎的乱七八糟的，乱七八糟啊！骨是医师医骨科主任，包括院长什么，我不想看谁啊，都是要核磁共振呐，要开刀我不敢开。啊，这好，现在没麻了。就说平常你讲话，我是第一次说我
今天我管他的，我就冲上来了，找对了再讲啊，而面子是另外一回事啊。哎，真的不麻了，真的、啊。以前我也是发誓。您是哪里不舒服？我是那个昨天就是来坐到火车站来的时候，就整个腿就沉重，然后这些筋好像都痛一样。就这一段时间，从去年到现在都这样，就整个就身上就老是沉重，腿好像迈不开步一样。是。一碰都是痛的啊，那些筋。你现在碰哪里会痛？这里是痛的。反正足三里这些地方以前碰过都是痛的，那个筋一碰都是痛的。你这里也痛？是吧？嗯，这里痛，啊，后面呢？是后面痛还是旁边痛？我就整个身上很沉，腿很沉重，抬不起来那种感觉。好，学原始点有一个好处，不会妄想纷飞，能患者讲的，你马上能够抓到要点，那马上知道答案在哪里，这是原始点的好处。好、哦，因为小腿它有分，小腿肚是后面。但他敲旁边，旁边是怎么样？臀部管。所以小腿除了原始点才有分的，外面没有再分的。那他刚刚说整条腿都很沉重，整条腿也是臀部管啊，根本也不是上胸椎管。所以他敲这个整条腿，我认为第一个要先解决的是什么？屁股。那你现在是说？后面也会不舒服吗？现在这里，对，我整条腿，我现在就身上，我两条腿都很沉重的。那我就做一条腿，一条腿留给你们，好让你们做了，不要我让他比较，让你们也了解，做了是不是有比较好？来，你趴着，你这样多久了？我这个从去年开始就经常就是突然就走几步腿就会很沉重。去年开始？对，经常会。现在哪一腿比较严重？都差不多吧，都差不多，好吧，那我就随便做吧。来，您趴着。这一点痛吗？嗯，有一点痛的，有点痛，这个地方比较痛。哦，痛的。这一点呢？也痛的。这一点是不是也痛？很痛，很痛。这个呢？痛的。痛的。嗯。很痛这个地方。这个就要用力了。很痛。没，我再翻过来做一遍。这里痛吗？这里还好，这一点痛。您下来看看。对，感觉这条腿都很轻松了，筋好像就是人站起来了。是啊、哦。坐下来的时候，我这个浑身都绷了一样，腿很沉重。现在觉得自己挺起来了。那现在这个腿比较轻松了。这一条我揉的那一条，对，还没有揉的那一条呢。这一条好像没有这条轻松。有做跟没做差很多，所以这样让你们去了解你那个腿的问题哈、哦，臀部引起的，不是上胸椎的。我是想请教一个问题，就是今年夏天穿了一件那个麻的衣服，然后就是，
他的肾里是化纤的，然后这里就起了这个点眼，然后医生说我是对化纤过敏，然后穿有些化纤完就身上整个身上都痛，就出现这种症状。穿完就变这样。反正穿上那些化纤衣服就会身上有的时候脖子酸或者身上我就全身就痛了。不是我那我不管，那也是一个炎嘛，刺激。对。那炎刺激，因为你本身有问题，别人不会有问题，你有问题就是你本身的。你只要筋处理完再穿不会有问题，也就是你把那个阴去掉就不会有问题。那这个也是外来的，就好像有些鼻子过敏，风一吹他就鼻子过敏，就可以更确定你也是这种问题。就是刚才讲的那个病例，我这个腹痛、腹泻一个多月了，老不好。现在呢？现在今天已经三次了，早晨。哦。然后胃也不太舒服。哦。另外，我觉得好像是因为虚的关系，还是腹泻的关系，老是特别没有劲儿。老是没劲儿啊！嗯。已经腹泻了一个多月了。嗯。是。他这样长期腹泻一定是属寒症，我说所有重大疾病皆因寒引起，那表示这个患者如果做完、哦、我们马上给他热敷，那热敷一段时间再问他症状有没有改善，他自己就可以讲得出来了。好啊，所以我们这样来帮你做做看。谢谢。好那个阿姨请。现在我要问的就是你现在腹部这里会痛，有胀痛的感觉，这里胀痛啊，胃现在也胀痛，隐隐痛，等于这里也在痛，这里也在痛，是吧？对，两个部位都在痛。好，这样我懂。对，好，那因为他胃也在痛，那很显然对过来，这里一定要查。那小腹哦，这里也在胀痛，那这里对过来应该在这里，那还会腹泻，有时候小腹可能还会影响到这里，所以从这里整条我们一定要查到这里。那痛那么久，我刚刚讲寒症，所以热敷等一下就是从这一段一定要热敷到这一段。那我们现在来找它的痛点，这里痛吗？不太痛。这里也不太痛。好，这里有点痛。哦，这里开始痛。这里也痛，好，它从这一点开始痛下来，好，那我们就从这一点，这里呢，也痛，对不对？嗯，那这里痛吗？也痛。哦，越往下越痛是吗？这是好点了，刚才到这一点都痛，好，那这里呢？好一些。好一些，好，我继续帮你找下来哈，我看看，哦，这个裤子都好像。都有机关这样，没关系。我这一点疼吗？痛。这一点也疼是吗？挺痛的、那这个屁股也真的有问题、这里呢？很疼。很疼哦。嗯，很疼。那显然这里出问题。我这也经常是特别凉。是哈、哦。嗯。所以他小腹这里胀痛、哦、到这里，这里对过来就是肩椎，所以这里对过来刚好这里，所以他这里也很疼。这一段稍微不疼，但是到这里又疼了，所以这两条还是要找。这里疼吗？很疼。很疼。好，那我就这样继续留下。这里也很疼吗？很疼。好，这里也是吗？挺疼。这里挺疼的。啊，对。好，很显然，他整个肩椎也出了大问题，所以他今天也又拉了三次，那这个一定要揉开。那揉开之后还要给他热敷、哦、那我这一边再帮你查一下、哦、这是尾椎对过来、哦、也是在这里、哦、这里也疼也疼也疼，那边稍稍好一点点也疼，这里呢也疼，哎，这很疼，因为他这里不疼是因为他这里很厚、哦、他带了一些、哦、保护器所以揉不大进去，这里也疼是吧？对。啊，这里也疼是吧？嗯，所以我相信刚刚那个点哈、哦，应该也是很疼，但是实在太厚了，我好像哈、哦，有一点使不上劲那种感觉。我再帮你拉旁边一点，好，这样可以。我看看这样能不能揉进去。挺疼。这样很疼，对不对？疼。啊，疼得厉害了哈、哦。对，就是这样，我就能够稍微揉进去。
他这个裤子不是我要的哈，如果穿棉质的会更好，但是我们就现场这样还是啊这样照做啊，这个都很疼嘛哈，很疼。那显然这个颈椎也是大问题。那旁边会不会疼？就是股膝沟旁边。好像好一点吧。我帮你查一下，这里会不会像刚刚那么疼？也挺疼的。也挺疼的。嗯。那这里呢？很疼。也是很疼哈、哦。嗯。所以臀部也是有问题。很疼。很疼哈、哦。嗯。是再帮你揉一下。这里疼吗？很疼很疼。也是很疼。嗯。好。这里疼吗？疼。我下面的腹胀的问题我都处理，也就是这里对过来刚好颈椎，好，大家看到了哈。所以这一部分我处理，那胃痛到这里我揉过一次，所以我再重复帮他揉一至两次，那这样整个就结束。好，我现在开始，你从这一点开始疼是吗？嗯，对哈、哦。嗯，那、啊、这一点呢？嗯，对。这一点也疼。嗯，好、哦，那上面就比较好上。啊，对，没有了。哦，没有了，好，那就从这一点开始。好。他的筋很绷紧，所以以我们小册子说，按下去，肌肉很紧绷的话，就属寒症。好，那可以想见，他应该就是要热敷了。那、啊、这里疼吗？也疼，这里也疼，好，放松，放松，好。那这里疼吗？好一些。好，那就从这一点。这里也疼吗？还行，这条。啊，这里就不疼了，哈、啊，好。这边好像比那边好一点。是。这边比较疼上，嗯，我都感觉筋特硬。
是你的筋特硬，没错，所以我才说你是属寒症。哎，好，这样可以，你可以起来看看，那现在这样的感觉，对对，从这样，好，这样可以，这样可以。好，阿姨请让过来。刚刚游完感觉怎么样，阿姨？特别舒服，我从来没治过这个部位，我也好像觉得没有办法可以解决，因为这地方老是特别凉的。哦，你这里感觉特别凉。啊、一到晚上都冰凉冰凉的。是。但是我也不觉得这是病，因为就是凉的。哦。真非常感恩张老师啊！现在感觉怎么样？特别舒服。胃啊，这个腹部都特别舒服。已经都舒服了。嗯，特别舒服，而且一点也不疼了。这也不胀了，是吧？嗯，好，谢谢，不会，不会。